来看一下哈，杜先生，你的 K120主机板一样对频的时候要按这里，我已经对频好了来打开遥控器机子接电接电要注意看好，不要插错就唧唧的哦对频成功来看一下这3颗伺服器都有动看到了好现在维马达跟陀螺仪测试给你看等一下再来用主马达来维马达你油门打开有转就好然后你注意看我摇主机板有那就是有在修好然后呢我拔电一下，因为我现在要来把维马拆掉，然后把主马送电好，来维马达送电在这里OK 送电来我们把它送电测试为主马达当你有听到来有听到OK 都测试完毕了好谢谢你杜先生